这个其实不是我新买的，真的属于，哎呀，这要说狗尾续貂，因为上一次开的时候，因为我也开的比较郁闷，我忘记了，我其实还买了这一组小的玉组，所以说那我还是就是，既然买了，还是给大家开掉吧，对吧？既然这个小的玉组，因为像北美地区这种小的玉组吧，其实也是玩的人挺多的，就是它那个就是因为宠物小精灵嘛，它那个后面是需要一个就是对战，你要看谁先来，先手跟反手。然后就会给你这一个小硬币嘛，因为这一个小硬币呢，其实我那个看见就是很多YouTube 的一个就是或者是其他一些玩家吧，他们都会收集这一类小牌子，然后这里面还附送了一张就是买这个玉组就肯定送的那个伊布，就肯定送的一个闪的伊布，因为伊布的出场率其实还是很高的，跟他的人气其实也是有关的。然后这一个材质呢，还是说一下，这也是我第一次摸这个，是属于塑料的，当然这个正面做的还是有些闪光的，然后背面是没有闪，估计就是这样一扔。因为像有一些形态吧，就是做的比较深色一点，就看着比较庄重一点，可能看着就比较厉害一点。那么然后看我们今天有什么开的，哎，然后这几张还是其实都是很普通的，哎，这张可能看着比较好看一点，这张但是好像也有，然后这个是地鼠，哎，然后看到到一张小狗的一个闪卡，哇，还有一张3D中 CE 的一个闪卡，还有个海狮，然后不错，哎，这一包好像开着不错，难道是他这样为了卖玉组卖了好，然后就会这里面放些好卡吗？还是如何？哎，然后请如果大家开过这一系列的卡，也可以说，哎，这个是幸运鸟，幸运鸟就是他当时会就是经常作为礼物的一个大葱鸭，就是那个地区大葱鸭，反正当时进化还是很困难的，要破击几次，然后达到升级条件才能进化，然后是三地龙，然后是赫拉克罗斯，然后是这一个是水系的那个叫什么我忘了，哎，这哦开到两张闪卡，原来是可能买这一系列啊，他那一个就是闪卡概率给你的就比较高，然后开今天的这一个最后一包，这最后一包，所以这一期其实视频相对来说其实也是不长，然后是这个是大葱鸭，然后三地龙，赫拉赫罗斯，然后这个，哎，然后哦哇，哎，开到一张雪拉比，这张不知道雪拉比这个是如何，哎，哇，开到一张这个闪的雪拉比。难道是到底是我运气好，还是这一包必然出，哇，然后看到这张雪拉比，不知道是这个有没有价值啊，因为像这张雪拉比我那个就是觉得还是比较厉害的，作为我觉得因为作为这个系列它又是闪卡嘛，我觉得这个雪拉比可能是我开到现在这一系列开到过最贵的一个卡，别的可能是我真的是不清楚，让我看看就别的系列的。然后这是一个小的皇冠的一个系列嘛，对啊，然后像之前的都开到是这样，然后这张雪拉比估计还是开了不错的，然后是今天的视频啊，其实就比较短的做到这里，那么其实我也想吧，就是这个系列要不就到此为止，就也不用，就要么也那个就暂停为止吧。好吧，然后还是给大家就是看一下上次的这个四个大卡，三个大卡，当然从做工来说还是不错的，因为当然它这个做工以前就是小的嘛，然后特地给它大的，那么就是给大家一种看的一种习惯吧，因为就是可能看着就比较巨大的一个巨大化嘛，所以说我们今天视频就开到这，然后喜欢我的视频啊，请点赞关注及订阅，然后我会更加努力做好我的视频，然后谢谢各位的观看，再见。